现在货车有那么好搞吗？都开上5系了啊？怎么了？还没接到单呢，在这等单呢。没有。我是你后面的4.2米的，我在这等了好几个小时单了。看你在这里，我过来跟你聊一聊，太无聊了。哦，那上来吹下空调呗。好啊，好啊。这车好高啊！这后面还有那么大个床，这里还有个驻车空调。来，搞根烟，搞根烟。好，谢谢，我不抽这个烟，这个烟抽多了咳嗽。来抽我这个吧。哇，现在你们都抽那么好的烟了，网上不都说现在搞大车的不好搞吗？你们还可以啊，看起来。你不要轻易的相信网上，你知道吧？网上那些人恨不得你们把车全部卖了。我就给你个比喻，一块蛋糕就那么点大，每个人都想去啃一口，那他们要吃什么？对不对？对，那也是。不像我们这个月我就搞了2、3张单，今天接张单过来，还没单回去了。兄弟，冒昧的问一句啊，像你一个月能搞多少钱呢？这东西不好说，主要看个人吧。按你自己来说嘛。你想听真话听假话？肯定听真话，这个东西是吧？反正我一个月挣个3、4万。那还是可以的。我现在这小车都混不下去了，我打算把它卖了。不至于吧？想搞个大车吧，又没经验，所以跟你取经。兄弟，我看你这个人也挺有眼缘的，你要是信得过我，就跟我一起换了大车。那换什么车型好啊？主要我没了解过啊，这个。你就在珠三角跑的话，你就换一台前置后8的，知道吧？一个轻轻松松挣个3、5万。那可以啊，这样说的话。肯定可以了。我一般人不会跟他说这些东西的，知道吧？那还挺感谢你的，今天跟我聊了那么多。那个这样吧，你要不然等下加个微信，然后呢，我现在有点事，好吧？有点事我回家一趟，有时间咱们2个微信聊。可以啊，我给你加个微信，我也不打扰你了，我也就先走了，好吧？好，拜拜，拜拜。哎，兄弟，你还没告诉我到底买什么品牌跟多大马力的车型呢？品牌无所谓，主要是马力要大，知道吧？最好是买个自动挡。好的，明白了，兄弟，那你先走吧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现在货车有那么好搞吗？都开上5系了。